困了。之前怎么没人告诉我做只小猫真的没什么烦恼啊？白天有人抱着睡觉，有人哄，不开心了喵喵两声也会被夸可爱。有了小猫后，平淡的日子就好像加了滤镜一样，突然就多了个会发声、会捣乱、会认真爱我的小生命。从把它抢救回来的那一刻起，它就已经和我亲生的小孩没什么区别了。不过那时候梅梅大病初愈，体质不好，免疫力很低。